扯着孩子，带着孩子不方便了，是吧？去哪儿都不方便，想走就走，想转就转，多走一走，转一转。 我就喜欢那种日子，一个人吃饱全家不饿。现在不行了，刮风下雨，你你出去拍视频不带孩子，想着呀，孩子在家干嘛呀？我也比较操心。别看我二十多岁，我想的可多了。有时候进城了，孩子哇哇有有个地方，孩子哇哇叫的哭，其实不是自己的孩子，明明知道没有带孩子，还以为是自己的孩子，就是这样的。当妈，就是母爱伟大。嗯，喜欢听你的故事，喜欢听你说话，感觉你很了不起，嘿嘿宝贝儿啊，宝贝儿，行，宝贝儿，宝贝儿。 别别别别别，不要说妞妞很了不起，我的老天爷，咱们都是一样，我也不比你多个眼睛，你不要不要是这么说，你把我当成好朋友就行了，没事的话进来聊会天，对吧？妞妞没有那么多事愿意聊啥聊什么聊什么。你看这妞妞嗓门大，但是你牛也是缺爱，宝宝们缺爱，缺少关爱你，你要懂。嗯，谢谢你们啊，六十八。 谢谢你们。为什么牛牛疯疯癫癫的？这是我活的一种方式。我不想让自己活得很累。本来就是年轻嘛，本来就是生活已经很苦了，不想给自己，嗯，是吧？就多笑一笑，装傻。嗯，呵呵吃那么多可以吗？可以。酸酸，太酸了，怪不得就生不了儿子了。 头像是我以前的时候，以前做女装的时候，做女装洋气，生完孩子都不打扮了。那时候没有结婚，结完婚都不想那啥了。还有益生菌吗？益生菌的话有几十单货，等一会儿，嗯，有的话就给您上，你稍等一会儿。反正这两天要问我要益生菌的人很多，可能天热了吧，马上爆个油，宝宝们啊，可能也是很很多人不卖的原因吧，好多都问我要益生菌。<laughs> 因为有时晚上吃的多，嗯，早上起来嘴巴味儿大，嗯，吃肉了啊，性格开放是吧？是你们是我们我家是件事情啊，宝宝们，我的性格我也不知道我随谁，我也不我也不随我妈，也不随我爸，我不知道我随谁。 我们一家人就是办事情不利索，嗯，办事情不利索，干嘛啊？怎样都行，随便，怎么样怎么样？妞妞不一样，干嘛就干嘛，说走就走。我是这样的性格，我不知道我随时说不明白。我不直播的话，我就一天怼六小益生菌；直播的话一，一一晚上吃的多，我一晚上吃好几斤。不像他们一样有徒弟，我又没有，从头做到尾。益生菌又不是药，你干嘛？你不用管妞妞，你们一天正常喝就行。益生菌不拉。 拉的话，你经常有的人经常拉，为什么经常拉？因为不平衡。我是肠胃不好，吃的多，但是我这身材我挺知足。在你们面前，你们觉得我胖的，我我挺知足的。他们个个都身材好，我身材不好，我一直这样，随你啊。嗯，你这话别让我妈看到了。报个名。妞妞晚上吃的多，酸辣粉有啊，小黄车里面。都是当妈的，有时候。 人，嗯，我就有啥在直播间就说，有的人喜欢在背后说，闲的没事的人，没有啥事，他没事割拉嗓子的人，他在背后议论你。我就有啥在直播间就说了，我有时候说的不对，那只是我个人个人，宝宝们啊，嗯，好，就是个人，嗯，个人的看法，嗯，好呵呵。你老公喜欢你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两个人还能分开吗？不会了，爱一个人，你、嗯、可以为他做一切，需要他的时候，呃，助理睡着了呀。 需要你啊、呃，大苍蝇啊，嗯，咱屋里总是为啥跑苍蝇，是为啥呀？报个油吧，宝宝们。如果他喜欢我，如果他爱我，我们也不会分开，对吧？嗯、呃，也不可能说人家，人家说我呀，或者是我婆婆，我俩有有,有别扭啥的呀，他也不会说不向着我，证明他还不够爱我，他心里没有我，有我的人就不会是这样的。家庭事情的处理的明明白白的，你看这全是油，宝宝们。 我每天晚上都吃着这个大肥油，这油会糊在嗓壁，会糊在长臂上，时间长都长成指指方方了，知道吧？我这身材我就知足了，管他呢，反正我也不会活。来，就这样吧，管他呢。助理不，你们认为好多人认为的助理，他不是助理，跟着我两三年了，我在直播间已经说很多遍了，他不是我老公，我俩不是原配呀、啊，不是。别人家助理有男的，有女的。 我没有找徒弟，嗯，我找了个男的，为啥？女人之间事太多，我不是跟你们说过很多遍了吗？你们还问，嗯，你花钱雇这个女的给你做事情，他认为的，女人和女人之间，嗯，他不能看到，虽然你花工资了，他认为的，嗯，就是他，人家会认为的，就我长那样，嗯，凭啥对他指指点点的？女人和女人之间，你们不懂，宝宝们。 你看人家小孩子之间，三四岁的小孩子，小孩子之间还有那么多事更不要说咱们大人了，知道吧？房子租的，你你说你去给我下去端一大桶水，我端上来，他端不上来，他端不动，知道吧？你找个男的，男的扛揍。以前那口子早就分开了，以前那个是谈恋爱上学谈恋爱自己谈的，你知道吧？嗯，孩子我自己带。 白天不带，晚上带，不是不是，白天自己带，晚上四个小时不带，其他时间都自己带。只有直播不带。嗯。我从小都是我姥姥带大的，所以说再忙再累，我要带孩子，不想让孩子长大了，他就是嗯变得叛逆，是吧？嗯，是这样的。黑麻丸一百个。嗯。 哎呀，软糖不难，你说减肥药啊，那你去吃吧，我从来不吃减肥药。不要甩你啊！我从来不吃减肥药，宝宝们。如果吃完哪个东西怎么样，都没有胖子了。你喜欢吃点，你喜欢吃软糖你就去吃。直播我妈妈带四个小时，我妈带一天一百块钱，之前是一天二百。 之前闹别扭了，我说二百开不了工资，开不了干不了，因为本来就是直播是淡季，我给你开不了二百工资，我妈就不乐意了。现在是一天一百，我马上就不让她带了。马上孩子放学校之后，我一天两场直播。你落魄的时候也好，干嘛也好，嗯，干啥都行，但是千万别没有米，没有米就废掉了，宝宝们，没有米的话，什么亲情什么爱情没有，有米之后，亲情爱情它都来了。你不你不要它都有，这里面全是油。 不，比如说朋友聚餐呢，或者是一家人出去吃饭呢，对吧？嗯，主角没有到、嗯，有米的人他没到，咱大家都得等着他。咱说实话，等以后咱有米了，咱不到场谁都不动筷子，就是这样的。你有米了，人家敬着你，你也不能吃，我能吃，嗯，习惯了。喝的益生菌宝，宝宝们，因为我吃的多，你有这身材就吃播吃出来的，就一口一口吃出来的，嗯，我挺知足的，吃了三年了。 晚上吃的多，早上起来嘴巴味儿大，从这儿出来气儿就嘴巴一股味儿，那不是嘴，是从肠壁里呼出来的。肠胃不好，喝的益生菌，我不吃食什么什么减肥药？我不吃，从来不吃。嗯，嗯，益生菌来了，别着急，就没有多少单货，很多很多人都不卖了，嫌赚的少，好多卖你药，我不卖药。 哎、喜欢妞的给妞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爱你们！每天晚上九点直播，预约一下直播啊！心情不好的时候来看我，咱又不收费是吧？买不买东西无所谓。好了、啊，吃的那个是什么？忘了，燕窝果，燕窝果，买了一箱，我都不舍得。我妞妞干啥都行，我就是不舍得，我也有时候不舍得吃，嫌贵呀、啊，水果贵。嗯，益生菌可以放，可以干着吃都可以。这是我吃了三年的辣椒油，炒菜油给我来一个。 老师儿十包，今天晚上看有没有？这个是我吃了辣吃的炒菜油。牛牛，你往杯子倒油干嘛呀？我都不吃辣椒，吃不吃炒菜油？吃吧。吃<了>。你反正就每天吃的很多、啊。再等益生菌的扣波一益生菌。牛牛，益生以前买过咱家益生菌，好的话打个好，不好打不好。牛牛，益生菌是干嘛的？是减肥药吗？No No No 不是的，益生菌是干嘛的？跟牛牛一样，晚上吃的多，早上起来张嘴巴嘴巴一会儿。牛牛，我经常牛牛，益生菌是减肥药不是？不是，益生菌是干嘛的？ 你经常吃的很多，经常肠胃不是很好。妞妞，我好几天不去打，回家去喝。妞妞，我跟你一样，早上起来这样嘴巴嘴巴，一会儿从这儿那个啥，不要怪你自己，那不是你的嘴，那是从你的肠胃的呼的，你怎么里。回家去喝。呃，好好好，谢谢你们。嗯、呃、咱家是品牌的，你们拼手速吧，没有多少单货。 哺乳期、孕期、姨妈期，三岁以上都可以。爸爸妈妈，你能大了，吃的东西，容易长大的给妈妈去喝，回家干着吃、冲水喝都可以。妞妞，我也是嘴巴有味儿，你为什么嘴巴有味儿？因为你天气热了，吃的很多，吃完饭就躺床睡了。长臂的长，大肠盲肠和小肠，你的。